嗨，大家好！你们知道洋葱和苹果放在一起会有多神奇吗？对了，大人可以减肥，儿童呢吃了可以治疗感冒和咳嗽哦。你别看材料相同，都是苹果和洋葱，但是做法不同，效果也大不相同哦。首先，我们来看一看第一种减肥是如何做的。我们准备几个苹果和洋葱。对了，使用苹果的时候尽量不要去皮哦，可以用盐搓洗表面的残留。我们把苹果的籽去掉，然后再切片。苹果的营养比较全面，我们都知道啊，一天一苹果，医生不找我。洋葱我们最好选择紫皮的洋葱，这样的洋葱呢青花素更高。同样呢，用盐搓几遍，减少洋葱的辛辣。然后我们再把洋葱切片。洋葱富含蛋白质、粗纤维，这些对减肥都很有帮助。我们把切好的苹果和洋葱一起呢，用白米醋泡起来。这里的白米醋要选择那种纯天然的，不要用对勾的。然后把它放在切片之后放入密封好的玻璃罐里，放在冰箱1周后就可以食用了。每天几片洋葱和苹果加一些米醋在一起啊，这样就是吃1个星期你就可以看到效果了。吃的时候可以根据自己的口味加入食盐或者冰糖，但是最好不要加蜂蜜哦，因为洋葱和蜂蜜不能同时食用。每天这样吃，你会发现肚子上的赘肉会越来越小了。健康减肥，让你在不知不觉中吃出好身材哦！太好了！最近儿童感冒的特别多，流鼻涕、咳嗽。去医院你会发现啊，现在医院里面的那个消炎药都不太容易买到了，因为感冒的特别多。最近，那我们用这样的土方法，还是一个比较健康的一种方法。洋葱加苹果，我们同样选择1个苹果和紫皮的洋葱。把它洗干净呢，去除苹果籽，保留苹果皮，切成块。洋葱一样也切成块，像这样放入盘中，中间呢盖个碗，上锅蒸30分钟，再焖10分钟。我开始也是第一次做，按照网上的方法，这个碗是没有放对，所以蒸出来的水都在盘子里面。正确的方法呢是把碗倒扣在盘子里，40分钟之后打开碗，取出苹果和洋葱，只喝盘子里蒸出来的水。一般那个孩子在生病的时候不太想吃干的，如果孩子愿意苹果肉一起吃的话，那更好了。我是把苹果泥和水都保留下来，一起和成泥状给孩子吃的。把我自己吃的，哇！一般小孩在发烧、感冒、咳嗽的时候都会想喝水，不想吃干的。如果小孩愿意吃苹果肉呢，连肉一起吃的话会更好。我是把苹果泥和水都保留下来，一起给孩子吃的。他吃的还不错，还能吃出蛋糕的味道。我尝了一下，酸酸甜甜的，洋葱的味道有一点，但是不是太浓，所以小孩应该不会太排斥。苹果泥也比较软软糯糯的，小孩在生病的时候也是很容易接受的。我家宝宝因为前面已经感冒几天了，我给他吃了这个之后呢，2天之后也就康复了。发烧的宝宝一般大便也不太容易排出，吃了这个苹果泥会帮助促进儿童肠胃蠕动吸收，也更容易排出大便。值得提醒的是，如果是大一点的孩子在吃苹果泥的时候，最好不要让他看到洋葱。有小孩子看到洋葱他就不想吃苹果泥了。洋葱加苹果泥蒸出来的饮料也是宝宝的天然防护饮料。平时不感冒的时候也可以经常这样做，不但能够防止治疗儿童的咳嗽感冒，还能对儿童的消化起到很大的帮助哦。另外，冰糖梨子水也是我家常备的天然饮料，对于刚开始上火呀、感冒的大人小孩都有帮助。梨子最好选择这种亚洲梨，冰糖呢最好选择天然的冰糖，把它切碎之后在一起用砂锅炖起来，经常喝呢，对于小孩这个感冒啊、咳嗽啊、发烧啊都有所帮助，你也不妨试试看哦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希望今天的视频对您和孩子都有所帮助，祝愿所有的宝宝能够健康快乐成长哦。谢谢大家，拜拜。感谢您的收听与关注，谢谢大家。